大家好，提到欧米茄呢，大家可能首先想到的是超霸啊、星座之类的，但是潜水呢，肯定会想到海马300米、海马海洋宇宙，因为它是欧米茄市面上最热门的潜水表之一。而熟悉欧米茄的玩家都知道，在欧米茄潜水表当中呢，还有一个全陶瓷的高端系列，它就是海洋宇宙深海之黑。我的这只深海之黑呢，入手了有个5-6年了，它给我最大的印象就是戴了这么多年啊，常亮常新，还跟新的一样。当然呢，我也和常规款钢壳的海洋宇宙1/4乘对比过，我也发现同为海洋宇宙系列全陶瓷的深海之黑拿在手里，它的质感呢的确不一般，颜值和品质更高更好。当然了，深海之黑的工价呢也比钢壳的海洋宇宙高出了几乎1倍，所以呢，今天咱们就先看一看欧米茄海马的高端型号深海之黑，它到底是一个什么水平？海马海洋宇宙深海之黑系列是欧米茄在2016年第一次推出的。海马深海之黑呢，可以说是在超霸月之暗面之后，又一个集中了欧米茄顶尖技术的高端系列。因为在当时那几年，在名表中正好流行陶瓷和创新材质，又是欧米茄最新一代同轴擒动机芯8900问世的那年，就是2015年。深海之黑呢，将这些最新的技术都集中在了一起，一下把欧米茄海马提升到了一个新的高度。海马海洋宇宙深海之黑最大的特点就是全陶瓷，整只手表从这个表壳、表圈、表盘、表冠，甚至它的排氦阀、表扣，只要你能看到的零件，除了表带啊，全部是陶瓷的。深海之黑呢有4种主要的配色，当然除了那个特殊款，它有这个全黑的、全红的，我手上这只黑蓝的，还有黑金的。它不同的配色呢，对陶瓷的处理方式也不同。像我这只黑蓝款是以拉丝哑光为主，相比钢壳呢，质感和高级感更加的明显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说一下这个表圈。其实表圈上这个刻度，它填充的是一个液态金属，这个彩色部分呢，填充的是彩色的橡胶。液态金属是欧米茄和宝珀独有的一个材质。虽然液态金属刻度呢是一个灰色，但是它在光线下面看呢还是很亮的，而且常亮常新，不容易污损。相比一些品牌在陶瓷圈上面填充了一个漆面刻度要强很多，因为漆面很容易污损变脏。深海之黑呢是一只大表，尺寸呢是45.5毫米，而钢壳的海洋宇宙1/4乘呢稍微小一点，是43.5毫米。可见深海之黑是海马海洋宇宙系列当中尺寸最大的一款。但是深海之黑虽然个头大，但是因为它是全陶瓷的，重量呢很轻，比钢壳的海洋宇宙还要轻不少，特别是比钢头钢链的更轻不少。但需要注意的是，深海之黑它有一点厚，厚度有17毫米，毕竟呢它有600米防水，所以呢会厚一些。欧米茄深海之黑呢，它是一只专业的潜水表，防水呢也达到了600米，相应呢表壳厚度也比较厚一点。当然了，这样呢它也比较抗造。经常看我们网站的读者呢也记得，我之前把这只表在冰箱里面冻了1夜，第2天拿出来呢依然完好无损，走时呢也依然精准。海马海洋宇宙深海之黑除了是专业潜水表之外，它还是一个有2D 时功能的腕表。我们可以看到手表盘面上面呢有额外的2D 时指针，2D 时指针呢箭头是蓝色的。在手表盘面上呢有24小时内圈，一次可以指示第2时区时间。深海之黑的表盘呢也是陶瓷的，陶瓷盘面在一定光线下非常的明亮，我们可以在这个盘面的中央隐约可见 ZR-22 的陶瓷标志。除此之外，深海之黑的盘面设计呢和常规版的海洋宇宙基本一致，扩建时针、分针、日历都位于3点位，6点位、9点位、12点位呢是数字时标，10分针、2D 时指针呢和时标都有大面积的夜光涂层。这只蓝黑的呢有一个蓝色的指针点缀，在盘面6点位上方写有 Master Chronometer， 也就是至臻天文台字样，表示这只表通过了欧米茄至臻天文台认证。深海之黑呢是欧米茄最早一批使用新一代8900系列机芯的手表，具体型号是8906 2D 时版本。
欧米茄8900、8800两种至臻天文台机芯。8900呢，通常用在尺寸比较大一点的手表上。8900的特点呢，有时区快调功能，但是呢，它没有日历快调，需要用时区快调小时来调日历。8800呢，有日历快调，但是它没有时区快调，和8900刚好互补。8900呢，它是一个双发条，动力呢有60个小时，而且使用了最新的八爪鱼造型的同轴擒纵硅油丝，摆频呢是25220次每小时。具备15000高斯防磁，每天的误差呢是0到5秒，具备欧米茄至臻天文台的标准。同时呢，8900使用了欧米茄标志性的阿拉伯风格日内瓦装饰条纹，上层甲板呢是日内瓦条纹装饰，下层呢是鱼鳞纹装饰，螺丝、摆轮、发条都做了一个镀黑的处理。以我的个人经验来看，所有欧米茄8系自动3针机芯和9系的自动计时机芯走时都是非常的准。说实在话，现在一个欧米茄，一个劳力士，这两个名表品牌走时呢都是最让人放心的。深海之黑呢使用的是胶带，表带外侧呢类似于一个帆布的织物，内侧呢是橡胶，搭配的是一个折叠扣。海马海洋宇宙深海之黑呢，它的工价是90500，相比一般钢壳的海马，不论说是海马300米还是海马的海洋宇宙，全陶瓷的这个深海之黑呢要贵出很多。从技术上来说呢，欧米茄深海之黑它的全陶瓷、液态金属等技术呢，都是斯沃琪集团最新的技术。加上深海之黑600米防水和 GMT 两地石，外观非常炫酷。由此呢，我们可以看到深海之黑代表了欧米茄海马系列当中最高水准，可谓是最强海马。好了，这期节目我们就到这里了，再见。